只有91%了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它的系统，8.1的。现在我们开始来更改，准备一个这个原装的菜鸡电池，效率多少都可以。然后我们直接来把原装电池扣到我们这个修改的这个设备上。来，我们扣上去，扣上去之后，我们把效率给它改到100%，单次修改。来，这个已经是100%了，我们可以再次修改一下。好，改好之后呢，请连接手机开机。我们只要使用这个配套赠送的这个开机线，给它插上，给手机开机一次。将这个对应型号的开机线给它扣好，扣好之后呢，我们给它插一个充电器，给手机进行开机。开机之后啊，我们给它跑诊断，怎么跑？我给大家说一下。首先，我们找到这个完成电池维修，我们进来，点击重新启动并完成维修，选择继续，继续，显示完成维修啊，我们点一下继续，完成重启。第一次诊断已经跑完了，这个维修部件里显示是已经使用，但是它的效率啊已经是100了，我们可以看一下。第一次跑诊断完成了，我们已经不需要这个菜鸡电池了，给它拿掉，然后把数据线也拔掉。我们这个时候拿出移植好的原装电池，我们给它扣到设备上，同样的操作，扣上去，选择单次修改，长按修改。好，我们只要100以上就可以啊。好，请连接手机开机，我们再次将 USB 给它插上，然后使用充电器。开机之后，我们继续再跑一次诊断就结束了。我们重启完成维修。刚刚91%，现在免刷机已经更改到100%了。主要是咱们这个设备是免刷机，可以一直重复使用，好吧？可以支持11到15PM，非常好用，非常简单。